我们看到美国一直强调中国对台湾的威胁，说是要来帮台湾，但是我们现在看到在美国的军方的杂志期刊里面，还有美国的若干的这些战略学家，他们所主张的这个意见里面呢，他们的构想啊，就是要炸掉台积电啊，要让他守不住了，让中共也拿不到啊，要美国在台湾啊推动啊焦土的这个巷战，有这些所谓的覆巢计划、灭台的这个计划，让两岸之间呢世代的这个仇恨来遏阻、牵制中国的这个崛起。那我们看到，事实上政府推动外交跟两岸政策的这个目的，最重要的应该是要维持啊维护台湾人民的安全跟福祉。过去我们看到在马政府时代啊，两岸关系和缓啊，官员这个人民之间来往密切，观光客上千万，我们的这些农渔产品也都能够顺畅的这个行销、外交、修兵啊，那这个也没有一天到晚的中共军机扰台。那现在民进党政府一面倒的亲美啊反中的这个政策，它的结果就是把台湾变成了美国跟中国大陆打代理人战争的焦土，把台湾人呢变成这个炮灰。所以这次我们大家最担心的，我们也都知道，国际间呢以协商代替对抗，用和平的方式来解决争端，这是联合国的宪章的规范，也是普世的价值啊。那两岸同语言、同文化，哈，我们经贸关系这么密切，政治上却是这样子的敌对啊，我觉得这是我们民进党政府的失职失能，也是精神错乱，这只会把台湾呢变成乌克兰。那我们在这边要呼吁啊的是啊，美国的政客在两岸间呢不应该只是啊这个劝战不劝和，只要台湾买军火，这既不符合国际法的精神呢，也根本就是不道德。我们在这边也要呼吁政府啊，不能够一味的凡事的敌对啊，对向中国大陆一味的花大钱采购军火啊，这种军备竞赛啊，买军火不能够替台湾带来和平，也竞争不过大陆啊。政府应该啊，用善意、和平、协商的方式来化解两岸潜在的冲突跟敌意。我们更要呼吁社会上所有这种希望跟大陆和平、希望跟大陆友好、这种和中友中的这些声音呢，也都能够大声的讲出来，这样子国际间才不会误判台湾的民意跟两岸的情势，把我们一步步拖向战争的深渊。